感谢 Lancer R450H 车主来电更换 SA 雨刷细胶条。这车主他之前也是更换我们的 SA 雨刷细胶条，那他已经更换了1年以上了。那他觉得说，时间太久了，他觉得应该要换了，所以他又来换了一次。那现在换我们的 SA 雨刷细胶条的时候，它刷是非常的顺畅、干净。那个有比较干净的吗？有，车主反应是有比较干净的，谢谢。